猪猪侠，猪猪侠，你猜猜我是谁呀？我知道，你是菲菲小公主。不对，不对，猪猪侠，你再好好想想。我知道了，你是小呆呆。哇，猪猪侠，你太聪明了！当，你这么快就把我猜对了。那我把好吃的棒棒糖送给你吧。猪猪侠，那你猜猜我是谁呀？嘿嘿，你是谁呀？我看你这个形状看不出来，不过我听你的声音我就知道了，你是菲菲小公主。哈哈，菲菲小公主，你快出来吧！哎呀，这都被你发现了，你真是太聪明了。那我把这个好吃的巧克力送给你吧。那猪猪侠，你猜猜我是谁呀？哎呀，你是谁呀？我猜不出来你的声音，我也不熟悉啊。不对，你是波比，快跑！等，你们别跑，我是要和你们做朋友，和你们一起玩，而且我还带了好吃的东西呢。虽然我以前总是欺负你们，我现在也知道错了，希望你们能原谅我，和我做好朋友。那我们来问问手机前的小朋友们吧。小朋友们，你们说我们要不要和波比做好朋友呀？如果同意就发送数字666，如果不同意就发送数字888吧。猪猪侠，小呆呆，今天你们两个来考试，你们把你们面前的棒棒糖谁要是数得正确，老师就奖励他哟。真的吗，老师？好呀，我会认真的数的。对，老师，我也要认真的数。我猪猪侠爱叔叔，我有多少个棒棒糖呢？我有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，我有7个棒棒糖。咕噜噜，咕噜小呆呆了，我也数一数，我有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不，我有8根棒棒糖。我怎么和小呆呆的不一样呀？难道是我数错了吗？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，确实是7根呀，小呆呆，是不是你数错了呀？怎么可能，肯定就是波哥。要不你再数一遍吧？我才不数呢，我的一定是正确的。我现在来给你们公布正确答案，猪猪侠答对了。怎么是猪猪侠答对了呀？我真的错了吗？既然猪猪侠答对了，那我就把所有的棒棒糖都给猪猪侠。哇，太好了，有这么多糖果吃。我答错了，糖果都没有吃的。小呆呆，别伤心了，来，我把我的棒棒糖分给你两个吧。这两个棒棒糖呀，好少呀，我要好多好多棒棒糖，还不给我塞牙缝呢。小呆呆，我给你两个棒棒糖，你还不乐意了是吧？那我收回来就是了。别，有两个也是好的嘛。猪猪侠真小气。猫小子，你怎么在这儿呀？我刚刚和科学怪人打斗的时候不小心受伤了。怎么这么严重呀？别着急，我现在带你去医院。不行，你不能带他去医院。科学怪人，你想干嘛？你把猫小子留下，你可以走。不行，我得带他一起走，他受伤了。不行，今天猫小子跟我走。不行，你不许欺负他。你不给我是吧？不给我，我可连你一起打了。你住手，不许欺负鸡妈妈还有猫小子。这不是猪猪侠吗？你怎么在这儿呀？难道你想跟我打一架吗？那好呀，我就奉陪到底了。算了，我听说这猪猪侠还挺厉害呢。算了吧，万一我打不过，我可吃亏呢。那行，猪猪侠，你给我等着，我去叫我的兄弟过来，赶紧跑。猫小子，你没事吧？没事，就是受了一点伤。猪猪侠，等一下，他还会回来吗？他不会回来了，是赶紧逃跑去了。原来是这样呀，没想到猪猪侠这么厉害呢。小朋友们，你们喜不喜欢猪猪侠哥哥呢？要是喜欢的话，就发送666吧。两个蛋糕是我爸爸亲手给我做的。闻起来好香呀。菲菲，你的蛋糕看上去很美味呀，可不可以给我吃一个呀？不行，这可是我的蛋糕，给你吃了我的蛋糕就没有了呀。菲菲，你也太小气了吧，一个蛋糕也不给我吃，看来我只好抢了。太香了，喵喵喵喵，真美味。波比，我的蛋糕。哎呀，菲菲，我就吃了你一个蛋糕嘛。波比，你怎么能抢菲菲小公主的蛋糕呀？哎呀，猪猪侠，那菲菲有两个蛋糕，我就吃了一个呢。波比真是太可恶了，不行，我要想个办法好好的教训教训他。波比，你不是喜欢吃的吗？我这有个棒棒糖，给你吧。太好了，谢谢你啊，猪猪侠，你还送我一个棒棒糖。喵。这是什么？怎么这么辣呀？你们有没有水呀？我可没有水，这个棒棒糖可是我加了秘密武器呢，超级辣，哈哈哈。猪侠，你就是故意的，是不是？谁让你抢菲菲小公主的蛋糕呀？现在知道错了吧？我知道错了，对不起，菲菲，我以后再也不会抢你的东西了。
哈哈，今天终于把这些小英雄给抓起来了，我真是太厉害了，谁让这些小英雄们总是打赢我们忍者，这次他们一个也逃不掉了。哎，不对，怎么少一个小英雄呀？夜幕忍者，你快放了我们，我的兄弟猫小子来了，不会饶了你。哈哈哈，飞壁侠，猫小子一个人来，哼，还想让我放了你们，这是不可能的。对了，手机前的小朋友们，你们快发送小红心帮我们呼叫猫小子来救我们吧。咻，夜幕忍者，快放了我的兄弟，你想让我放我就放呀，门都没有，而且就你一个，我才不怕呢，我可是最近练了很多魔法呢，我三两下的功夫就会把你打败了。是吗？让你小瞧我，让你试试我猫小子的厉害吧。猫小子光波发射 biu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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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biu， 看我夜幕忍者黑暗光波发射 biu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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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biu。 哎呀，猫小子他太厉害了，兄弟们别着急，我这就救你们出来。猫小子你可算来了，多亏你救了我们。不客气不客气，我们还要多谢手机前的小朋友们通知我呀。对对对，手机前的小朋友们，谢谢你们帮我们通知猫小子来救我们哦。太好了，有糖果可以吃了，我要打开我的糖果。哇，我的糖果好漂亮呀。哇，五颜六色的，我要把它们全都吃掉。啊，小呆呆，你的这些糖果看起来可真漂亮，那我要吃我的糖果了。哎，我的糖果，糖果怎么没有了呀？到底是谁拿走了我的糖果呀？不行，我要去找找。哈哈哈，回家吃好吃的糖果了。哎，大鲨鱼大鲨鱼，你要回家吃什么糖果呀？能不能给我看看呀？这是我的糖果，我为什么要给你看呀？你不给我看是吧？那我就要用我的猪猪侠光波教训你了。啊啊啊，猪侠，别，我这就打开给你看啊！原来这真的是我的糖，快还给我！猪猪侠，原来这是你的糖果呀！我刚在路边捡到的，我以为没人要，所以我就把它拿回家吃了。大鲨鱼，你这样做的行为是非常不对的，你捡到东西一定要交给警察呀，一定要做个拾金不昧的人呀。嗯，我知道错了，对不起啊，猪猪侠。对了，手机前的小朋友们，你们可不要学大鲨鱼，捡到东西要交给警察或者爸爸妈妈哦，我们要做个拾金不昧的好孩子，知道了吗？嘿嘿，猪猪侠，等一下，超人抢来了，让我来对付他吧。不凶不凶，还是让我来吧。没事，每次都是你打他，这次就轮到我打一次吧。你就不怕他伤害你吗？没事，让我保护你吧。我小呆呆怎么能让你保护呢？我一定能打倒坏人的。好吧，要是你不需要我的帮忙，我就先走啦。嘿嘿，小呆呆，在这儿遇见你了呀。嗯，这也见到坏人了。嘿嘿，让你瞧瞧我的厉害。哟，啊，我的能量怎么打不出去呀？哼哼，看。但我不把你给抓回去，这次带回去不和猪猪侠抢了，这咋办呀？救命呀救命呀，谁来帮帮我呀？嘿嘿，小呆呆，没有人会来帮助你呢。小呆呆，我来了，我来帮助你。超人枪哟。啊，猪侠怎么来了呀？猪猪侠你咋过来了呢？我还是不放心你呀，所以就跟过来看看。哎呦呦，我还是赶紧跑吧。猪猪侠，要不是多亏了你，我就被超人枪给抓走了。没事的，以后我继续保护你哦。屏幕前的小朋友们，你们觉得猪猪侠厉不厉害呢？要是觉得厉害的话，就发送小红心吧。猫头鹰，咱们来玩猫小子的拼图吧。不玩，这是猫小子最爱的拼图，要是给他弄坏了，他会生气的。要玩你玩，我先走啦。这猫头鹰可真胆小，我玩就我玩，我把呀这些拼图全都给捣乱，捣乱之后呀再把它给拼回去，把这个放在这儿，这个放在这儿。不对，从来。哎，这拼图，天哪，我不会拼啦。糟啦糟啦，我听见猫小子回来啦。猫头鹰，飞壁侠，我回来啦。我的拼图怎么弄得一地都是呀？对不起，我把拼图给你弄坏了。我现在就给你拼好。我告诉你，你要是给我拼不好，我可就生气了。哼。哎呀，早知道我就不玩了，这咋办呀？拼不好了。我刚刚不是告诉过你不要碰他的拼图吗？哎，算了，还是我来帮助你吧。这个拼图呀是挺难的，但是对我来说还好。我呀这就给你拼好，看，把这个放在这儿，这放在这儿，这不就拼好了吗？哇，谢谢你猫头鹰。不客气不客气，以后咱们就不要乱碰了。好的，屏幕前的小朋友们，你们看这拼图拼得好看吧？要是觉得好看的话，就发送小红心吧。哈哈，猫小子，今天终于被我给封印住了吧？我要用魔法把你变成怪兽的模样，这样大家就不会喜欢你了。哈哈哈哈，怪兽，你做梦！不管我变成什么样子，我依然是猫小子。到现在了，还敢嘴硬？那就让你尝尝我黑魔法的厉害，把猫小子变成怪兽。哈哈，你现在已经是怪兽的样子了，看大家还怎么喜欢你。可恶，怪兽把我变成了他们的模样。啦啦啦啦啦，猪猪侠，你能不能帮助我呀？有怪兽，哼，那
教你尝尝我的厉害。别，猪猪侠，我是猫小子，猫小子呀。你以为我会信你的话吗？你明明就是怪兽，还想骗我。今天就让我好好惩罚惩罚你。哎，别，我真的是猫小子。哎，谁来帮一下我呀？没有人来帮你的，今天我就把你给封印起来。屏幕前的小朋友们，你们能不能点个小红心，告诉猪猪侠我真的是猫小子呀？不然他会不相信的。猫小子，快起床了，我们要去执行任务了。好，我这就起床。这个应该是我的车吧，我开上车执行任务去了。猫小子，你等等，这个是我的车，你怎么能开我的车呀？哦，猫头鹰，原来这是你的车呀，真是不好意思，我迷迷糊糊的没看清楚，这就把车还给你，我要开上车去执行任务咯。那这个就是我的车了吧。猫小子，你为什么要开我的车呀？是我的车。哦，对不起，飞陛下，我刚睡醒，所以没看清楚，我这就把车还给你。不对呀，那两辆车都不是我的，那我的车去哪了呀？猫小子，你怎么还没去执行任务呀？我的车不见了，你知道我的车去哪里了吗？猫小子，你的车？哦，我刚才执行任务的时候看见小僵尸拿走了你的车。是小僵尸？那我现在去找找。小僵尸，还真是你拿走我的车了，你快还给我，我才不还给你呢。那你怎样才能还给我呀？除非你给我小红心。小红心？可是我没有呀，这可怎么办呀？有了，手机前的小朋友们，听说你们手里有很多小红心，你们能不能送一些小红心给小僵尸，让他把车还给我？我还要去执行任务呢，拜托你们了。飞壁侠、猫头鹰女，你们快放我出去，不然我对你们不客气了。猫小子，你要听话，你就乖乖待在这里吧。自从猫小子中了罗密欧的黑魔法，现在变得特别邪恶。我们找了很多方法都破解不了这个魔法。如果我们不把他关在这里，他就会出来到处做坏事了。猫小子，我们可都是为了你好呀，兄弟，不要怪我。飞壁侠、猫头鹰女，你们还是放我出去吧，我不想连累你们。猫小子，不怕，我听了一个秘方，听说悬崖边有颗神奇的果子，只要我找到这个果子，就能解除你身上的魔法了。你就在家里好好待着吧，猫头鹰女。我现在要出去了，你就在家好好照顾猫小子，千万不能放他出来哦。好的，我知道，那我就走了。我回来了，对不起猫小子，我没有找到小红心，救不了你。原来是需要小红心呀，我有办法，好像手机前的小朋友们他们有小红心。真的吗？当然是真的啦，那我们就来寻求小朋友们的帮忙吧。小朋友们，你们能不能发送小红心救救我的好朋友猫小子呀？拜托你们啦。